好，人若是要好命，更爱穿着色，这个色，色水最重要的。咱这段开始拢用台语来发音，咱继续来邀请这位饲咬鸡大夫。哦，杨平，你不要考我好不好？虽然我讲台语嘛也通，可是你讲全讲台语，我实在我会被你打败的。没认得对不对？哦，你台语你的名叫饲咬鸡吗？饲咬鸡，饲咬鸡，饲咬鸡，饲咬鸡。好，咬鸡老师。我没，你还要继续玩吗？不用不用，我自己掰不下去。你也掰不下去了、啊。好了 ，OK， 我要好男人啦，好不好？而且要好贵人。好，那该怎么样来争取呢？好，对，我想今天刚刚我们这个上一段的 ending 就是如何让你一加一大于二，使你人生变彩色的前提，就是当然我们知道，就是好好把颜色穿对，对不对？对。那在穿对颜色的前提，你也要去知道一些我们可能可以依循的一些逻辑跟方向，对呀、啊。所以我们常在节目当中教大家算关系数。嗯，什么叫关系数呢？所谓的关系就是除了你以外，另外一个人跟你加在一起，那就是一种关系。嗯，那这个关系里面有好关系，也有不好的关系。是，所以要怎么算呢？关系竟然可以用算的吗？当然可以哦。过去我们知道，命理可以算什么姓名学啦，算你的这个流年啦、这个星座可以算什么星座跟什么星座合不合？对。但是我们在我们的这个好命夜色里面，我们一直在教各位去创造好关系，就是透过关系数这个东西。哦，好，所谓的关系数就是把我们人跟人的性加在一起，当然人跟人里面也包括了可能你自己，对，跟你的旁边的人，像我跟杨平，好，所以来我们先来看一下哦。好，所谓的关系数，好，不管是情侣，不管是夫妻哦，算法很简单，就是把我们的姓氏加起来。名字都不要管它了，杨平你的平我们把它丢掉，徐耀之的耀字不要算了哈、把杨跟徐加起来是多少呢？杨是三化，徐十化，加起来多少？如果你数学不会太烂的话，你知道它一定是23。是，那23它是复数嘛，我们要把二跟三拆开来再加起来，就是这个数字就是我们的关系数。是，但是关系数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算法，就是很多人因为我们知道这个姓名学非常流行，对不对？大家就开始算那种这个所谓的命理里面的笔画，对，什么三点水要算四画，草字头要算6画。可是我们关系数刚好很简单，就是完全手写的，草字头直接算4画，三点水算3画。嗯，那左腹右翼就照左腹右翼的这个耳朵来算就好了。那耳朵怎么是几画？1、2、3。1、2、3，对，陈啦、邓啦，他们都有个耳朵，对不对？对，不管你，反正不管你左耳朵、右耳朵，都是3画。3画，对。好，所以你现在赶快开始盘算喽。对哦，这个你跟你身边比较亲密的朋友，或者是你比较想要知道你跟他的关系到底怎样了，赶快自己算一算。对，那我跟老师的是武术，我们是武术，对，我们是武术。嗯，那现在关系数我们要来问各位，那要来不是问各位，要来告诉各位哈。从关系数来看，你们近期这个男人哦，是你的福星还是衰神？我相信很多女人超怕的哦。对，当然遇到福星 OK 啦，非常非常的开心。可是遇到衰神的时候呢，真的甩都甩不掉，对，很可怕的。嗯，其实我们上次已经稍微聊到过了。那我想这个礼拜还是要透过这个，哎，人就是很希望知道自己是得到是好的嘛。对。可是呢，当你得到好的同时，你也要去知道哪些是对你不好的，去了解它一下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来看一看。好，我们分成两个榜哦。第一个榜是衰神男哦，这几种男人跟你的磁场不合，少碰为宜。好恐怖。好，老师，我们两个会不会在这个上面这一排里面？刚刚导播没有给我们杨平的表情啊、哦，你那个表情真的是怎样？惊恐到极点。对呀、啊，我怕啊，我怕我们这样子，等一下节目能怎么做呢？我至少逃之夭夭啊！现在在目前你都没有，你身边我们全部都是你的、身边的好男人，好福星男，福星男好不好？好 ，B 榜是福星男哦，这几种男人磁场跟你相通，磁场相通哦，能帮助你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就来揭开吧。OK， 我们来揭榜了哈。好，如果你是进入到 A 榜的话，要特别留意了哦。A 榜有3个数字，1数、8数跟3数。啊，好，我们不在里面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我跟杨平其实始终都没有在衰榜里面，有那种松一口气的感觉。好，你可以很放心了哈。好，我解释一下，1数这个数字呢，其实你会发现今年跟这个男人哦，很奇怪，就是没办法
就是很那种感觉是很闷，没有办法交流。好像你想要进入他的世界里面呢，其实他进不，你进不了。他想要走进你的心里面的时候，你也会觉得把门关起来。对，所以其实像这样的人，如果万一让他进来的话，我曾经在上个礼拜提到过，这个男人进来的话，他可能只对你的钱有兴趣。他只对你的钱有兴趣，所以这样的男人好不好呢？还算是衰。Okay, 他既然对你钱有兴趣，表示他现在一定是经济上面有一些困难嘛。对，他。那什么样的人会有经济上的困难？当然就是可能事业失败啦，或者是欲望太多啦，或者是好赌啦，反正诸如此类的。那他会不会是好男人呢？那当然是变成不太会是好男人，很大的一个负担喽。对，对不对？对，对。好，那八数这个数字呢？其实我要提醒，就是说他为什么也在衰神榜里面哦？其实你会发觉，你跟八数这个男人呢，没办法，就是没办法有共识。讲起话来鸡同鸭讲。对，你说你的，我听我的。你鸡同鸭除了鸡同鸭讲以外，你走你的阳关道，我过我的独木桥。所以这样的一个磁场不合，当然也没办法帮到你嘛，所以也算是随神哈。好，那三数呢？三数这个数字呢，我们曾经提到过，其实最近发现好多这个夫妻三数。对啊，上次好像有提到什么侯佩岑跟他的老公他们是三数，但他们是新婚，他们是新婚，对，所以他们不在这此列。哦，你算算刘雪华跟邓玉坤，对，他们两个的关系数加起来，刘十五化，邓十五化，十五加十五三十，三加零三，对，就是三这个数字呢，我们只能说在2011的下半年已经走到尽头。然后各位还有没有看到最近的新闻？那个高凌风跟他的老婆金友庄，对，他们的关系数也是如此。那所谓走到尽头是怎么样？自然而然就会形同陌路，它是一个感应不到磁场，感应不到。你看我们这边特别强调磁场，都是讲到磁场。对，磁场什么叫磁场呢？我讲一下哦。我曾经看过一本书啊，这本书我超爱的哦。对，它跟我的理念非常非常相同，就是它就是告诉你说，其实人本身就是一座磁场，是人本身就是一座磁场，所以你这座磁场里面，其实杨敏你知道吗？虽然我现在看到你，你看到我，我们都是两个人，可是在我们人生我们的身体周遭，绕了好多好多的这个所谓的色彩的一个磁场，所以为什么你会发现，我一直在强调说，你一定要穿对颜色。当你穿对颜色的时候，你创造出来磁场是好的，所以你就会吸引到好的人来接近你，好的男人来接近你，对，好的事情来接近你，所以一切都是顺利的。是。可是当你穿错颜色的时候，你的整个身体磁场会被覆盖住，尤其是黑色。对。所以我第一个强调就是说，尽量不要穿黑色。